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支架101，我是阿杜。我们今天要来清洗空调冷凝器的线圈。首先，我们要了解空调的构造。空调主要是分成两种，一种是一体机，通常架在屋顶上，然后是分离系统的，它会有一个空调机在地下室或是阁楼，然后会有一个冷凝器在屋外，工作原理都是一样的。空调机负责利用压缩和蒸发冷媒的原理吸收热量，然后转换的热量在冷凝器用风扇排出。如果是一体机，那就只是空调机和冷凝器都在同一台机器里面，而不是两台机器。由于冷凝器必须在屋外排出热气，所以一体机只会在屋外。这个冷凝器外面围了一圈线圈，用久了之后会积灰尘，会影响空调的效能，也可能会影响空调的寿命。我们今天就来做清洗。我示范的将会是我的分离系统。如果是一体机，附近的电路更多，还会有很多其他的部件，所以要多注意一点，不要洗到了电路，或是洗成了蒸发器的线圈。如何确定呢？冷凝器负责排出热量，所以它一定是在喷出热气的这个风扇外围的一圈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冷凝器的构造。它右下方有一个管线，这是冷媒的管线。空调工作时，你打开它的保温层，摸它的管线应该是冷的。冷凝器背面会有一块有标签的外壳，这个标签上有一些有用的数值，像这个48是以12的倍数为单位的，4倍代表这空调是4吨，1吨的空调可以制冷500平方英尺，4吨就是2000平方英尺。我的房子有2400平方英尺，所以这个系统就加了上下楼的分区系统，不然的话空调就会压力很大。不过分区系统也有可能会出问题，各位可以看看我之前做的有关分区面板以及主风板的视频。这个机壳里面是电路，右上方则是连接到电源的断开。冷凝器剩下的几面都是线圈，只是由这个螺钉固定住的板面把它们挡在里面。上面则是主要的风扇，负责把热能排出屋外。在开始之前，我们先将电源断开，同时也要注意，就算关闭电源，冷凝器里的电容也还是会让电路有残留电量。如果没有把握，请还是找专业人士。我们首先要从上面把风扇拿出来，因为最好是从里面往外面冲水。其实外面往里面也是可以的，因为这个冷凝器本身就在外面，本来就风吹雨淋的，基本上是防水的。但是外面从里面冲的话，比较没有办法冲干净。每个冷凝器可能会有点不一样，所以要自己观察一下。我看过有的冷凝器是从中间把风扇跟整个钢圈下来的，不过我的拆到一半，我发现我这中间只是负责固定风扇在钢圈上，这旁边一圈的螺钉也不是，这是固定钢圈在盖子上的。想要连同风扇跟钢圈下上面的盖子，必须要下外围侧边的螺钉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拿出来了。拿出来时要注意旁边风扇的电线，这个是连到后面的电路箱的。拆开之后，我们把侧边的螺钉都下来，来把每一片侧板移除。全部移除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线圈了。我的有一点点脏，不过不算特别严重。我先用吸尘器做一下简单的清洁。在冲水之前，我们先喷一层这个冷凝器线圈的清洁剂。这个喷出来是泡沫状的，我只喷一下你看不出来，因为线圈里的缝把它吸收了。不过我在一个位置停留一下，你就可以看到它开始起泡。我发现这一罐其实大概只够喷里侧或是外侧，我这两边都喷感觉挺不够的。像我这样做，我建议要买2罐。喷完之后，我们等它跟脏污反应个15分钟，然后就可以开始喷水了。我用的这个喷头，它只比普通的喷头强一些，比较容易把脏东西冲掉。记得不要用高压水枪，高压水枪可能会把这个线圈冲变形。这个线圈变形之后，基本上就修不好了。外面有卖一些像铁刷一样的工具，把它弄直。但是我的经验是，它只会被搞得更糟。
冲的时候要尽量避免喷到后面的电路。你可以看到，其实这个水也不会直接穿透过去，因为这里面有很多层，所以要好好冲一下，才有办法把它尽量弄干净一点。冲干净之后，最好等它干一下。虽然它基本上是不怕水，但是这是一个散热装置，如果太湿也会影响到它的排气。因为时间关系，我就只晾它个半小时。我建议是要等它更干一点。然后我们将面板按照拆下来一样的方法，反向将它装回去。装回去盖子和风扇时，要注意把电线穿过这个预留的洞，不然电线可能会被切到。把断开电源打开，测试一下空调是不是正常运作的。没有问题，这样我们就完成啦。我之前还做了一期关于如何测量以及更换电容的视频，我觉得这个技能还挺重要的，各位有空可以看看。如果您觉得视频有帮助，请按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我会尽量更新各种居家建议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非常感谢，谢谢收看。